高级宿主觉醒种地系统，获得黑土地一块，可以自动生长怎么做都好吃的蔬菜，菜品还能强身健体，请宿主自行探索以解锁后续土地。种地系统。老婆，你就放心的走吧，我会好好抚养咱们的女儿长大的。这农家乐是老婆最后的遗愿，她希望我能继续经营下去，用农家乐赚来的钱供养女儿上学。可我厨艺太差，开个店连买菜钱都没赚到，眼瞅着糖糖也快上小学了，没钱交学费可怎么办呀？爸爸，你看我头上的花好看吗？好看，我家糖糖最好看了。爸爸也好看。快到中午了，糖糖想吃什么？爸爸给你做。我想吃番茄炒蛋。番茄炒蛋？可是家里没番茄了。恭喜宿主觉醒种地系统，获得黑土地一块，可以自动生长怎么做都好吃的蔬菜，菜品还能强身健体，请宿主自行探索以解锁后续土地。种地系统。这就是系统奖励的黑土地，长了这么多蔬菜，这里还有番茄，还能自动收割，让我来尝尝这番茄味道怎么样？这也太好吃了吧！这还是番茄吗？有了这黑土地还有蔬菜，我的厨艺再差也能做出好吃的菜。农家乐还有糖糖的学费有救了。我去啊！这黑土地也太肥沃了，都肥得流油了，难怪能种出这么好的番茄。把蔬菜带出去做饭赚钱。糖糖，回家吃饭了。来啦！好耶，我最爱吃番茄炒鸡蛋了。吃吧。哇，爸爸，你做的菜好好吃呀！爸爸，你是不是变成大厨啦？真的假的？我做的菜一直都难吃啊。这真的是我做的菜吗？不对，这是系统蔬菜的本事。他们长得好，所以我怎么做，味道都不会差。这么好吃的菜，不应该只卖这个价格，得把价格改一改，这样才能经营好农家乐赚钱，供糖糖上学。爸爸，我饱了，先去休息了。去吧。这有家农家乐，咱中午要不在这儿吃吧？行吧，我肚子都快饿扁了，都怪你，开个车还能迷路。走吧，吃饭去。欢迎光临啊！老板，你这有什么好吃的呀？吃的都在这儿了。老板，你这菜怎么这么贵啊？对啊，老板，你这都是素菜，还卖这么贵？嗨，我这个菜绝对好吃，绝对值这个价，不贵的啊！我有信心，只要他们吃过了，这个酸辣土豆丝就是100，他们都不会觉得贵。而且这菜还有强身健体的功能。老板，你这该不会是黑店吧？我说的都是实话，你们要是觉得这是黑店呢，可以出门左拐，也没人拦着你们。哎，算了，别说了，也没有很贵。老板，来份酸辣土豆丝，西红柿炒鸡蛋，再来份地三鲜。行，上了啊！院里空桌，你们随便坐。哎，行，走吧。你虽然是富二代，但钱也不能这么花呀。菜齐了，请慢用，有事喊我就行。啊！这太好吃了吧！土豆口感脆爽无比，酸爽的味道真过瘾，好吃，太好吃了！有这么好吃吗？你一个富二代吃过的好东西多了，还没见你这么夸奖过一个菜。这还是我以前吃过的土豆丝吗？每一根土豆丝都这么香脆，土豆的味道也特别好。哎呀，咱以前吃的都是啥呀？
完美！吃了这道菜，我才知道，这鸡蛋和西红柿啊，简直是天生一对儿。这茄子软糯香甜，这土豆鲜香回甜，用最简单的食材做出最完美的味道，这才是真正的地三鲜。不虚此行啊！多亏我开车迷路了，不然真吃不到这么好吃的东西啊！是啊，这也太好吃了！哎呀，不行，我要去和老板道个歉，刚刚错怪他了，还说他是黑店。哎，确实，我也去，咱俩一块儿去。哟，吃好了？老板，不好意思啊，刚刚说你店是黑店，实在是抱歉。是啊，老板，真是不好意思啊，你这个菜啊，价格翻几倍都值。没想到这两个年轻人居然还专门过来给我道歉，这两个年轻人不错，没事儿，这也可以理解，但是切记下次别没尝过之后就先开口啊。哎，对了，老板，这是120块钱。你家店做的饭真好吃啊，我们下次还来。行，慢走啊，欢迎下次光临。你说这老板是不是什么超级大厨啊？跑到这里隐居来的？说不好，很有世外高人的风范。啊，到了。就这儿。小陈啊，你这饭店还开门吗？有个重要的客人来吃饭。开，这菜单就在里面，来，进来点菜吧。小陈啊，今天来的客人可是要给我们桃花村做旅游投资的贵人，你可要拿出你的拿手好菜，好好招待。放心吧，没问题。哦，来，徐总，里面请，随便点啊。你这怎么都是素菜啊？啊，我刚不是跟你说让你好好招待吗？怎么整的都是素菜啊？我这现在只有素菜。我带客人过来吃饭，光点素菜多没面子呀！没事，素菜就素菜吧，全当是换换口味。平时大鱼大肉的也都吃习惯了，偶尔吃点素菜啊，挺好的。哈哈，那一切都听齐总的啊。那齐总，你看看，随便点点什么啊？给我来一份尖椒炒鸡蛋，干煸豆角，再来个地三鲜。哦，对了，再来个素菜汤吧。好，行，那你们稍等啊。齐总，这你也看到了啊，我们这桃花山好看吗？如果开发成旅游景点，绝对可以和隔壁村的那什么漂流掰手腕的。漂亮吧，是挺漂亮的，但是像这种景点，全市有很多，跟漂流还不一样。漂流的周边可以开发很多的副产业，这个不太好赚钱呐。副产业好办嘛，可以搞一搞像这种农家乐呀，再卖一些什么手工什么的。只要有这个好的景点啊，那肯定能赚钱。你看，我们这桃花山真的很漂亮，只要宣传到位，就一定会有人来的，对不对？隔壁村的漂流，他们就是花了大价钱，大力的宣传，现在才那么火爆嘛。现在整个村子这都富起来了。要不是这样，我才不会托关系联系祁东。像祁东这种一直关注旅游业的小投资人，大景点他投资不起，但是这种小景点他肯定感兴趣。桃花山是很好看，但是没有特别突出的亮点。花大价钱去做宣传回本，赚钱的周期太长了，钱投的少了，这个宣传不到位，效果也提不上来。如果都普普通通的话，谁愿意来你这儿啊？哎呀，祁总，话不是这么说，其实我们的山呀还有很多的优点啊，咱还没有看到。您的菜，你菜齐了啊，请慢用。小陈这小子什么时候饭做的这么好了？这个菜好香啊！祁总，你快尝尝啊！这口感怎么这么脆呢？脆呢也就算了，关键这味道还这么入味儿，鲜香咸辣。土豆香糯无比，茄子软香味美，这两者加在一起，加上青椒的香气，这简直就是相得益彰啊！完美，真的是太完美了！
这菜的味道能有这么好吃？辣，但是辣的刚刚好，辣椒的香气把鸡蛋衬托的完美，而且还没有被鸡蛋抢夺它的香味，简直就是天生的一对儿啊！我活了这么大岁数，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好吃的青椒炒鸡蛋，这好吃的让我的灵魂都颤抖了。我刚才干了什么？是在抢菜吗？你还想不想要投资了？还有你这工作还想不想要了？这不能怪我呀，这个菜也太好吃了。我也忍不住啊。领导，你该不会把我开了吧？要不再来几个菜？可以啊，再点几个。小陈儿，要不然我们再点2个菜吧。点啥？酸辣土豆丝，再有一个西红柿炒鸡蛋，就你最拿手的菜就行。好嘞。对，就这样。来吧，一起吃吧。哎呀，小陈儿，结账。张老板，好，你做的菜就算是米其林餐厅的主厨也比不了啊。是啊，小陈儿，你这做的饭啊，我这活了大半辈子，第一次吃到这么好吃的菜，哎呀，真是好样的。你们吃的开心就行啊。对。来，钱付过了，那我们就走了，小陈儿。吃好再来啊。今天一共赚了420块钱，给糖糖买件小裙子吧。这小碎花裙，糖糖要是穿上了，肯定比模特还好看。买了。哟，糖糖，睡醒了？爸爸，我睡得很饱，很舒服，还做了一个梦。做了一个梦，梦到什么呀？梦到爸爸给我买了一件新裙子，很漂亮的那种。这难道就是父女连心？糖糖梦得真准。爸爸呢，给糖糖买了一件小碎花裙，可漂亮了。真的？爸爸你真好，我爱你。爸爸，那我下午可不可以不练字啊？爸爸，这小丫头学会得寸进尺了呀。哦，不想练字啊？可以啊。那爸爸就把这小裙子退了。爸爸，别，我乖乖练字，我乖乖练字。这还差不多。走，时间也差不多了，咱们去练字去。哎呀，嘿。说是练字，但我只让糖糖念我的名字，还有我的电话号码。虽然我会一直跟在糖糖身边，好好的保护她，但是不怕一万就怕万一嘛。如果真有杀千刀的人贩子或者走丢了，多一份可能就多一份希望。我真的怕女儿哪天不见了。小朋友，你还是太年轻了，姜还是老的辣。糖糖，你继续练字，爸爸去看看菜地啊。哎，这是什么？有青色、银色、白色，这难道是金银花？虽然金银花也能吃，但它不是蔬菜，但它是药材啊！我的天哪，这个土地都能刷新出金银花，那我以后要是刷新出人参、灵芝什么的，那我岂不就发财了？不过这个金银花只有这么一颗，也卖不了多少钱。算了，都摘下来留给糖糖买泡茶喝。啊，这个数字是什么意思啊？2代表的是今天来了2波客人，这20代表的是一共要来客人的次数。应该是这样，只要我接待满20波客人之后，我这就应该能再解锁下一块土地了。
哎，爸爸。啊！哇，好漂亮的花环！谢谢爸爸。喜欢就好。爸爸，好不好看？好看，爸爸可从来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小美女。糖糖饿坏了吧？你自己玩一会儿，爸爸现在就给你做饭吃，好不好？嗯。糖糖，快尝尝吧。哇，爸爸，这个菜我以前怎么没有吃过？这个是用你头上的花花炒出来的，快尝尝好不好吃？爸爸，那你不会拿我头上的花花去做炒蛋吧？哎呀，不会的，放心吧，快尝尝。青云花的香气加上鸡蛋的香气，产生一种很清香的味道，不错。这个菜如果放到菜单里，肯定能卖得更贵。不过青云花的产量目前不多，糖糖一个人都不够吃呢。算了，还是先不加入菜单里面了。花花，对不起了，我很喜欢你，但是我真的太想吃了。爸爸，你拿去炒蛋吧。糖糖啊，这没吃之前呢，你不是还在保护花花的吗？这怎么现在主动就把花花给我了？你这样，花花也是会生气的。可是糖糖还想吃。哎呀，糖糖乖，爸爸不用你头上这个花花，爸爸那儿还有好多呢。不过呢，今天你不能再吃了，吃太撑了，对小肚肚不好。嗯，哼。糖糖这会儿还在睡觉，看看今天菜地给我刷新了什么菜，一会儿给糖糖做一顿丰盛的早餐吃。南瓜、白菜，还有花生。这花生不仅可以做菜吃，而且糖糖的小零食又多了一种。看来这块菜地刷新普通蔬菜比较多，小众一点的蔬菜概率就比较小。这南瓜可以给糖糖做一个南瓜粥，还有这些花生可以给糖糖做一个花生糕吃。对了，糖糖昨天吃的金银花炒蛋还没吃够呢，今天再给他做一点试试。哼，糖糖这个小懒猪肯定还没起呢，看我用花生酥叫醒这个小懒猪。哎，哇，爸爸，好香呀！小懒猪，该起床了啊！先刷牙，刷完牙以后才能吃哦。哎呀，爸爸，糖糖就吃一个。爸爸，爸爸。不行，不刷牙吃的话，小嘴会臭臭的。哼，刷就刷。哼，走喽。哇，爸爸，这么多饭呀，你真厉害。尝这个。好，真好吃。好吃就好，多吃点啊，喝点粥，小心点要吹吹啊，要不然烫。真好吃。小陈儿啊，村长，你咋来了？来，坐。小陈儿，这次你可得帮帮村长啊！村长，你先说什么事儿？我可不会傻傻的先答应。这小陈啊，你也知道，咱们村啊是个贫困村，我22岁到这个村里边当的村长，这20多年了也不见什么起色。
这不是心里愧疚的很吗？村长总不可能是来找我帮村子脱贫的吧？我哪有那本事啊？我只是一个小小的农家乐老板。哎，村长，你就直说吧，找我啥事儿？那我就直说了啊。这昨天啊，跟我一起来的那个来你这吃饭那男的，是我找过来的投资商，要投资咱们后山那个桃花山，让它变成一个景区，就跟隔壁村的漂流一样。可是呢，他不是特别满意。这和我有啥关系啊？关系大了。他吃了你的饭之后啊，那是赞不绝口，天天嚷嚷着还想再来吃啊。这就叫我过来跟你商量一下，他想投资你这个店，你还是老板，只不过他负责管理。做投资的果然嗅觉敏锐，只要这里发展成景点了，以我做的菜的味道，肯定会卖得大火大紫，并且以后慕名而来的人会更多，又可以带动景区的发展，真是打得一手好算盘呢。不过我不可能让别人介入自己的店的，这可是我妻子最后的遗愿。不好意思啊，村长，这个忙我帮不了。不是，小陈，你要不再考虑考虑？这个人可老有钱了。不用考虑了，村长，我来这里呢，就是为了远离喧嚣，就想陪女儿好好长大，所以我不希望任何人介入我的店。那好吧，那我就不打扰了啊。拜拜。拜拜。我理解村长想改变村子现状的心情，但我也不会改变自己的想法。在我的世界里，我女儿是放在第一位的。好不容易成了老板，能给我女儿挣点钱，哪有再变回打工仔的道理？老板在吗？最近怎么老有人找我？没看到我正陪女儿吃饭呢吗？你们就不能晚点来吗？不好意思，老板，你们先吃，我们不着急。李文，你让我们开这么久的车，就带我们到这么一个破地方吃饭啊？程建全啊，你可别小看这个地方，我保证啊，只要你吃了，绝对忘不掉这个味道。可拉倒吧，这地方要啥没啥，就几个桌子椅子，还叫农家乐，估计味道也就一般，而且服务态度还不好，哪有叫顾客等的呀？你就算先吃饭，也得为顾客服务啊。行了，你少说两句吧，人家老板也是人，人总得吃饭吧。我带你过来，可不是让你吐槽人家的。真是的，早知道就不让他来了，真扫兴。怎么还不让人说实话了？可以啊，我是不是也可以不做你的生意啊？当面说我的店，当我好惹的吗？不好意思啊，我呢不想做你的生意，请你从这里出去。你谁喜欢吃你的菜？不吃就不吃，哼！哎，你们几个呢？你们几个呢？我们跟他不熟，对，一点都不熟。这老板这么霸强，说赶人就赶人。行，那你们再等会儿吧，我女儿马上就吃完了，吃完你们就可以点菜了。好嘞，咱们先出去吧。爸爸，你真厉害，一下子就赶走了坏人。糖糖一定要记住，不能随便说别人坏话，知道吗？我可是乖宝宝，我才不当坏人呢。真乖，快吃吧。爸爸，我饱了。吃完吧。你们可以进来点菜了。终于等到这一刻了，走，快去！走。可以开始点菜了啊！老板，来份酸辣土豆丝，一份洋葱炒鸡蛋，一份干煸豆角，一份手撕包菜，再来份洋葱炒豆芽，再来份油焖茄子，最后来份素汤。今天又能赚不少。好，那你们稍等啊。文哥，这家店怎么只有素菜啊？我也不知道，可能是因为老板的习惯吧。你别再说念老板的事儿了，等会儿咱要被赶出去，你看我笑不笑你就完事儿了。好。
这是你们点的酸辣土豆丝，你们的菜比较多，这样我一个一个给你们上，你们慢慢吃啊。没事，老板辛苦了。要不咱们边吃边等？吃吧。好吃吧？好吃。好。来了。是我的幻觉吗？我怎么感觉他们每个人的眼里都有一种贪婪的目光，好像要把我吃掉一样，看得我都有点慌。太可怕了。菜齐了。跋山涉水跑这一趟，值得吧？还是文哥给力啊！怎么找到这么好吃的一家店啊？就是低调。哎，对了，他这农家乐后面还有座桃山，也很漂亮。咱们吃完饭可以去那儿拍拍照，消消食。好呀，在山脚下看我就觉得特别漂亮。昨天太赶了，都没来得及好好看看桃花山。一会儿去，我一定要拍几张很好看的照片。好啊，那我就付钱，付完钱咱们就去。真羡慕老板这种悠闲的生活呀！等我厌倦了城市，也要找这么样一个地方。哎，老板，多少钱？哦，吃好了一共320块钱。哎，好嘞。来，行，那慢走啊。行，那我就先走了。正好去后院看看空气墙上有没有什么变化。果然不出我所料，这个数字就是按照我接取客人的次数增加的，也就是说，我还需要再接17波客人，到时候就可以解锁下一块良田了。不过现在的情况我也不着急，哎呀，毕竟这种悠闲的日子还是很舒服的。但是按照这些蔬菜美味的程度来说，我估计我这小农家乐要不了多久就开始忙起来了。你说我发哪张照片啊？哎，你这让我怎么选？你每张照片都无比美丽，我这很难抉择的。切，就你嘴甜。那我就多发了。好。不愧是文哥呀，说话就是好听，怪不得受女人欢迎。是啊是啊。桃花村山脚下有一家超级好吃的农家乐，大家一定要来尝尝。哎，自从有了系统，就很少给糖糖做肉了。倒不是因为我不会做肉菜，而是因为我做的肉菜和系统给的蔬菜做出来完全是两个概念。平常素菜里面加肉是为了让素菜更好吃，但是系统的蔬菜里面加了肉的话，就是素菜让肉变得更好吃，但是还是没有素菜好吃。但是糖糖年纪小，必须吃点肉，才能保证营养均衡。那今晚就给他做饺子吧。
糖糖，来吃饺子了。来了来了！哇，来，慢点吃啊，千万别噎着。嗯。哎，你干什么？用筷子？哦，看到糖糖吃的这么开心，我这个厨师啊，也就心满意足了。鲜嫩可口，白菜和猪肉的味道融合在一起，白菜鲜甜，猪肉咸香，两者彼此交相辉映，好吃。爸爸，你做的真好吃。来，再吃点。我昨天不是拒绝的清清楚楚了吗？今天又来了。陈老板，你总算是开门了，我们都在外边等你很久了。齐老板，这是为了昨天说的事儿来的吧？哦，是的，我就是希望啊，能跟你再商量商量。啊，行，那请坐吧。齐老板，我想我昨天跟村长已经说得很清楚了，我的店不会接受别人来插手的。哎，我知道，所以我就是想说啊，只入股不管理，我只投点小钱，拿分红就可以了。虽然和昨天的条件比起来，今天下降了很多，但是我还是不准备和他合作，因为完全没有必要。我有自信，我的店凭我菜品的味道，不可能不火的。齐老板，是这样，我还是决定就不合作了。没什么事儿，你就请回吧。真的不再考虑一下吗？我可以给你出这个数，50万，只要你答应，这笔钱我可以马上给你，而且等我们合作成功以后，我还可以再出钱帮你做一下宣传，只要赚了钱以后，我们55分成就可以了。居然会给这么多，这家农家乐买下来再好好装修一番都不需要花这么多钱。虽然这50万已经可以帮我把这个房子重新再改造一下，虽然说钱很多，但是我还是不考虑跟别人一起合伙。我可以再加10万，不能再多了。齐老板，你就算是再加100万也没有用，请回吧。怎么样？我都说了吧，齐总，你看你偏偏不信。好吧，陈老板，那我们就不谈这个了，那我们就点几个菜是吧？行，这没有问题。吃什么？来一个醋溜白菜，一个尖椒炒鸡蛋，再来一个番茄鸡蛋汤。老板，可以点菜吗？啊，可以啊，菜单就在这儿。爸爸，我饱了。行，那你去玩吧。啊，果然是这儿，菜单上都是素菜。那就好，看来我们没有走错，这地方确实有点难找。哎，小伙子，听你们的意思，你们是专门找到这儿来的？哎，这个地方平时只有我们村里人知道，一般外人是不知道的呀。对啊，我们在网上看到的，昨天有博主发了个动态，照片里的桃山很美，还说山脚下有家农家乐，所以我们就找过来了。不用我自己宣传了，系统空间的进度应该可以加快了。有人在网上宣传了我们桃花村，效果这么好啊！昨天发的，今天就来了2个人。那要这样说的话，单单靠我们村的风景和小陈的农家乐，那就不愁没有游客了。那还要找什么赞助啊？我们自己发展不就好了？发动村民自己搞产业。哎，完了，这桃花村要是火了以后，他们就完全不需要我的投资了，那我的想法不就泡汤了吗？这还是锤子的钱呢！哎，两位吃点什么？来一份酸辣土豆丝，一份干煸豆角，一份西红柿炒鸡蛋。老板尽快，我们快饿死了。好，这样，院里有空桌，你们先坐，我尽快做啊。好。李村长，这投资的事儿，我们还可以再商量商量。哦，齐老板，既然你不愿意，那我们呀就不勉强了啊。李村长，你不会觉得这2个人在网上看了消息过来，就觉得你们村会大火？或许这只是偶然呢。那
就不劳齐老板操心了。我相信以小陈做菜的味道，要火起来是迟早的事儿啊。希望如此吧。我当初为什么要犹豫？这下好好的投资机会没有了。哎，你好，你们的菜齐了。谢谢。来，太好吃了，果然和网上说的一样，让人吃一口就再也忘不掉。这比网上说的还好吃啊！这菜越好吃，我这心就越痛啊！哎，老板，听说你们这边的景色也是一绝啊？嘿嘿，那当然了，小伙子，我们后山的桃花，保证你去看一次，还想来看第二次。真的假的？骗你干啥？我就这个村的村长。哎，这样吧，正好啊，我吃完了，我现在带你们去。好，小伙子，走啊！你，秦老板，我还有事儿，先走了啊。走吧。哎，好。老板，钱放这儿了啊。陈老板，钱放这儿了啊。走了啊，陈老板。好。啊，这不是昨天来吃饭的那对情侣，还有他们的朋友吗？哈，除了桃花山的照片，更多的人说的是我们家菜比较好吃，但是下面大多数评论的都是风景好看，对我店感兴趣的还是比较少。看来这两个人的确属于意外情况。不过这样我已经很满足了，毕竟这属于免费的宣传。哎，搞半天我还以为我店要火了呢。不过就算是店火了，糖糖也得排在第一位，我还是要花更多的时间去陪伴着他的。哎，老板，请问这里是岁岁年年农家乐吗？居然有这么漂亮的妹子啊！对，这里就是。有什么事吗？太好了，我终于找到了。我是来摄影的，但是我太饿了，想先找点饭吃。但是这里太绕了，我找了好久才找到这一家饭店。看来又是一个被村里小路折磨的苦命人呐。哦，菜单就在那儿，想吃点什么随便。谢谢。请问可以帮我推荐几个菜吗？我从小在外国长大，中文不太好。哦，可以啊，这样我给你推荐的话也会方便一些。太好了，谢谢你。你像这个干煸豆角、酸辣土豆丝，还有这个油焖茄子，这都属于我们特色。我喜欢土豆，那就来个土豆丝吧。行，那你稍等啊，这院里你随便坐啊。谢谢，老板，你人又帅又好。我叫黛西，你呢？让女士的手一直这样，可是不礼貌的。帅气的先生。好，你好，我叫陈穗言。真是害羞的帅哥呢，真可爱。那个，你那个菜啊，你菜还没做，我去给你做饭了。这也太浪漫了，我真想现在就冲上去拍照，可是肚子太饿了。你的菜好了，请慢用啊。谢谢。这是土豆吗？这也太好吃了。每一口都在刷新我对土豆的认知。
太美味了。陈老板，你做的菜太好吃了。多谢夸奖，喜欢吃就好。陈老板，你也太厉害了，你比我爸还厉害。我爸可是米其林大厨，你做的比他做的还好吃。还行吧，还行吧。毕竟主要是食材好，谁叫我有一个神奇的系统呢？陈老板，那再见，我要去拍照了。再见。陈老板，晚上好。你怎么还没走啊？陈老板，你绝对想象不到我今天到底拍到了什么。刚刚好像没有问你拍到什么吧？我问的是你怎么还没回家？好吧？哦，是吗？看来你应该拍到了自己特别喜欢的照片啊。那恭喜你啊！谢谢你。你现在这边还营业吗？我好饿呀，好想吃你做的饭。我好像就根本没有设置营业时间，现在才刚刚天黑，营业应该不会影响到糖糖休息。啊，营业，请坐吧。那太好了，谢天谢地。对了，想吃点什么呢？还是你帮我推荐吧。今天中午土豆太好吃了。行，那你先坐。爸爸，糖糖，你怎么跑出来了？那个姐姐好漂亮，我想跟那个姐姐交个朋友。好，爸爸这就带你过去。那个，你好，黛西小姐，这个是我女儿糖糖，她想和你认识一下，跟你交个朋友。姐姐好，我叫糖糖。你好呀。天哪，你长得也太可爱了吧！小妹妹，你也很漂亮。我叫黛西。这样，那你们先聊着，我去给你做饭。来看看。哇，好漂亮呀！来喽。谢谢。糖糖要想继续往下看，你就按这个键。姐姐要先吃饭了。爸爸，你快看，这个好漂亮呀！这是我们后面的桃山。不得不说，专业的就是专业。黛西拍的照片比乐乐拍的好看的不止一点点。黛西小姐，能麻烦你个事情吗？就是这个照片能不能给我一张？当然可以了，小问题。发过去了。好，谢谢啊。我吃饱了。那我先走了，陈老板。慢走啊。黛西姐姐再见。怎么了，黛西小姐？陈老板，这天也太黑了，我怕我找不到回去的路。你车停哪儿了？村口。村里的小路的确是18弯，汽车可以开的地方有限，一般都是停在村口的广场上。我们店离村口可是有点距离的。要不这样吧，你今晚就在这里睡下，和糖糖睡一个房间行吗？陈老板，你人也太好了，我会付钱的。不用了，报酬你不是已经给过了吗？你这么辛辛苦苦拍的照片，我也不能白拿不是？陈老板，没想到你不仅长得帅，人还那么好。没有，走吧，我带你去房间。
这个房间相对有点简陋，你将就一下吧。没有关系，这已经很好了。行，那就这样，你先在这住着，有什么事你随时喊我，我就在隔壁啊。嗯，好的。煎饺好了，来吃吧。陈老板，真的太感谢你了，来你这里一定是我做过最正确的选择。没事儿，就是多一双筷子的事儿。来吃吧。太好吃了。我都不想离开这里了，这是神才可以吃到的美食。陈老板，虽然你说不要钱，但这是我的一点心意，请收下。黛西，这真的不要啊？你要是不要的话，我就不会再来了。那行吧。陈老板，那我就先走了。好。爸爸，我也饱了。行，那你去玩吧。哎呀，钱这个东西吧，还是多多益善比较好。这2天除去成本，再加上一些调料钱，基本上纯净挣1000多块啊！照这个速度发展的话，我岂不是很快就能月入过万了？哼，哎。进来。哎呀，真不错呀！来，坐。哎呀，我跟你说，刚才看的那个风景真的好，而且这里东西啊特别好吃。我跟你说，你看看这儿，这装修不错啊！我去，我不会看错了吧？我的店竟然能来这么多人！老板，给我们点菜吧。对啊，老板，等你半天了，我们都快饿死了。那不是昨天那2兄弟，还有那对情侣吗？原来是回头客。这么好吃的菜，怪不得他们带了这么多人过来。老板，你终于来了，我都快饿死了，快点儿！想吃点什么？随便点。哎，不对啊，我们这桌先来的，是不是得给我们先点啊？就是啊。哎，没问题。我们先看看有什么菜，如果有一样的，一起炒可以吧？可以，这没问题。怎么样？吃点什么？那我们这桌先要份酸辣土豆丝，再来份干煸豆角。哎，老板，我们就要跟他一模一样的菜。我们也要一模一样的。哥，你真聪明啊！这样我们就不用等那么久了。哎，你们也太聪明了。行，这样我也能省不少事儿。好，那这样你们先等会儿，我现在就去做饭。好嘞，好嘞，好嘞，好嘞。没有啊？好，谢谢。各位吃好喝好啊！糖糖，下楼吃饭了。来啦！哇，爸爸，今天好多客人呀！我们是不是要发财啦？嘿呀，发财哪有那么容易啊？这小家伙比我想的还好，只能说比以前赚得多了。光是中午这2拨客人就给我送了600块钱，这比我以前辛辛苦苦加班赚的还多，并且还轻松得多。当然，主要也是系统的菜好吃，不然的话，土豆丝卖35，怎么可能还会有客人呢？不是哥，这也太好吃了，幸好我跟你逃课来了。那可不嘛，我这3天啊，每天都过来吃，每次吃都会惊艳到我。这家店真是绝了，这些菜真是素菜吗？真的不是肉伪装的吗？傻子，肉有这些素菜好吃吗？肉菜在这些面前算个屁呀！那倒也是。不过这农家乐老板选择这么偏僻的一个地方开农家乐，他要是开在市区里啊，指不定有多热闹，都能赚钱呢。
你懂什么？你见过高人吗？他们呀，已经将钱财视为粪土了。他们开着饭馆，只为了闲情逸致，为了悠闲的生活。你看这环境，看这山，陶渊明见了都得羡慕嫉妒恨。老板，钱放这了。哎，好嘞，再来啊！来，老板，给你钱，慢走啊！好嘞。老板结账。啊，我去付钱了。哎，行。再来啊！走吧。拜拜拜拜。这么好看的照片，一定要发到自己的社交账号上，让更多人看到，让更多人知道桃花村这么一个漂亮的地方，还有这么好吃的饭菜。在这个喧嚣的世界，你有多久没有好好看过落日了？哇，这谁拍的太好看了吧！不知道为什么，看到黛西姐姐拍的照片，配上这个文案，我好想哭啊！是啊，美景总能触动人心。每天浑浑噩噩的上班，我已经忘了夕阳是什么样子了。不行，明天我就要去看看。上什么班？每天受领导的气。我的照片能给人带来新的慰藉，就是我最大的满足。我决定了，我要去那个小山村住一段时间。昨天我接了4桌客人，再加上今天的3次，前天的2次，应该算是9次啊。为什么系统上显示10次呢？难不成是把今天早上黛西的早餐也算进去了？也对啊，毕竟黛西付过钱了。这么看来的话，如今这系统任务我已经完成一半了，看来我的下一块土地也快要解锁了。可惜了，这个乐乐虽然不是什么大博主，但是也已经给我带来好几波的客人了。哎呀，啊，黛西，你怎么突然又回来了？陈老板，我准备来村里定居一段时间，完善我的摄影技术，所以我可以继续住那个房间吗？放心，我会付钱的。爸爸，黛西姐姐要和我们一起住吗？怎么样，糖糖，想不想和黛西姐姐一起住啊？想，黛西姐姐长得漂亮，拍照也好好看。那就好，这样吧，咱们简单一点，房租呢就算你1个月2000，然后我这包吃，水电也全免，你觉得怎么样？可以的，我没有意见。那行，那这样吧，明天咱们就去村长家打印合同。好。这几天我把怎么发展桃山和小陈的农家乐好好想了一下，正好什么时候见了他，跟小陈商量一下。哎，村长，哎呦，小陈啊，什么风把你给吹过来了？哎，我正准备去找你呢。那个正好，差点咱俩错过了。是这样的，村长，我主要来找你呢，想借个打印机打印2份合同。什么合同啊？哦，租房合同。我身边美女呢叫黛西，她主要来咱们村是做这个摄影工作的。哦，然后在我那农家乐租了一间房子。这不是宣传村子的机会来了吗？真是天佑我桃花村呐！村长好，我叫黛西，请多多指教。哎呦，你好，你好，你好！我是这个村子里的书记兼代理村长，以后啊，你就把这儿当成自己的家，想怎么拍就怎么拍啊！没问题。前天我就过来拍了几张照片，已经发到网上去了，网上的反应很不错的，应该在晚些时候就会有很多游客来游玩。
哎呦，那可太好了啊！对，快坐。哎呀，那个小陈啊，正好我有一事儿想跟你商量一下。啊，行啊，村长，什么事儿你直说呗。是这样，小陈，也不是什么大事儿，就是说啊，咱这个村之后在做宣传的时候，能不能带上你那农家乐的名字啊？村长，你说的这个宣传是怎么个宣传法？正常宣传的话，我是完全可以接受的，只要不插手我店里面的事情，就没问题。是这样的，很简单，就是在对外宣传的时候，说你这个农家乐就是咱们村的一个特色，仅此而已。啊，既然这么简单，那不如做一个顺水人情，这完全没问题啊！我这农家乐本来就是咱们村的嘛。哎呀，好，太好了。可是还有个事儿是怎么回事呢？咱们村比较贫穷，你也知道的哈，没办法给你那个叫什么冠名费。哎，这完全没有必要，举手之劳而已。只要咱们村子里别抹黑我的农家乐就行。哎，不会，那怎么可能会呢？那你可是咱们村的宝，你的农家乐也是咱们村的宝啊。哎，对了，小陈，要不去你家吃饭，我请客。这话哪里有点怪怪的？那个村长，你这不就开玩笑了吗？去我家吃饭，那还用你请客？我请客。哎呦，那可太好了，那我可就不客气了哈。那这天都不早了，也到了吃午饭的时候了，咱们开始走吧。走。那你们先坐着，我去做饭。哎，好，糖糖，跟阿姨玩吧。糖糖，给你看我今天拍的照片。哎，那个黛西小姐，我可以看看前2天你拍的咱们村的照片吗？当然可以。来。哦，哎呦，我的天哪，这还是我们村子吗？这还是我看了那几十年的桃山吗？简直是太美了！你这拍的也太好了呀啊！谢谢夸奖，这桃花山本来就很好看。哎呦，看了这些照片啊，我感觉我们村子呀振兴有望啊。本来啊，我想着还想找一个摄影师拍些照片宣传我们村子，没想到现在完全是不用了。我面前就坐着一位大摄影师，而且拍的照片又这么好看。村长，你过誉了。黛西小姐，这些照片你可以发给我吗？我想着拿着给村子做宣传用。当然可以，这本来拍的就是你们村子。哎呦，太好了！黛西小姐，你和小陈啊，你们2个简直就是我们村的福星啊！发过去了。饭来啦！哎呦，小陈啊，这多不好意思啊！不仅用你的这个店给咱们村子做宣传，还天天到你这蹭饭吃，哎呀，太不好意思了。陈老板，你也太厉害了，每一次都会做这么多的菜。没事，村长，不过就是多双筷子，吃吧啊！哇，小陈，当初啊，你来村子的时候，我就看出来了，既优秀又有礼貌。现在看来，你还真是我们村的福星啊！行了，村长，别夸了，快吃吧。不是我说，你们要不要注意一下自己的形象啊？好好吃啊！哎，小陈，一会儿你就歇着吧，我来帮你洗碗。行啊。
小陈，一会儿你就歇着，我去把碗刷了啊。行啊。啊，我只是随口说一下。好家伙，他怎么变了？刚刚的礼仪呢？谢谢村长啊。碗已经都刷好了，我先走了啊。好，走，送你。慢点啊，村长。好。老板，现在还在营业吗？营业，这边可以点菜。啊，太好了，我们还有地方吃饭。这山里虽然景色好，但是找一个可以吃饭的地方实在是太难了。老板，你这里的菜也太贵了，城里的大饭店也才这个价钱吧？而且还都是些素菜。我这个菜啊，贵是有点贵，但是你们吃了之后肯定不会后悔，还会觉得物超所值的。那说肯定是这样说，但是有哪个老板会贬低自己的菜呢？你这么说倒也是，不过吃不吃看你们，毕竟我也不会强迫你们。糖糖小天使，你先进屋里玩一会儿。陈老板啊，需要我帮忙吗？你是黛西西米露本人吗？原来是我的粉丝呀！你们好，我就是。真的是她，好漂亮啊！是啊，比视频和照片上的还要漂亮。黛西西米露是什么东西啊？黛西的网名？他们为什么会认识黛西？他们和黛西是朋友吗？你们是来这里看桃花的吗？对啊，黛西姐姐，我们刷到你的视频，觉得好漂亮啊，然后今天就过来了。那你们也一定要尝尝这里的饭菜，保证让你们流连忘返。好，我们就在这吃。黛西姐姐，我们可以合个影吗？当然没问题了。我费了半天劲都没用，他一句话就搞定了。老板，那我们就在这里吃了。那个，你们想吃点什么菜？要一个干锅土豆，一个油焖茄子，就这2个吧。行，那你们稍等，院里随便坐。对了，黛西姐姐，你怎么还在这里啊？是有拍到了好看的照片吗？不是的，待会儿你们就知道了。来，坐吧。我去，黛西女神！哇，真没想到居然可以见到本人哎，本人也太漂亮了吧！你们好呀，我是……哎，醒醒，别看呆了。不好意思啊，对不起，我不是故意的。没事没事，你们是来吃饭的吗？这里的饭菜很好吃的。哎，吃，肯定吃饭啊！黛西女神都开口了，那这家农家乐味道肯定不错。兄弟们点菜。女神，你不会是托吧？这菜怎么这么贵啊？相信我，这个菜你们吃了绝对不会后悔的。还是男人呢，这点钱都嫌贵。老板点菜。你们要点什么菜？快点说，要不然我怕里面的菜糊了。酸辣土豆丝、西红柿炒蛋，再来一个干煸豆角。好。黛西女神，我们可以和你合张影吗？当然可以。我刘梦也是好起来了，能跟女神合影。我也是没想到，这辈子值了。真没出息。你们不也一样吗？来这边坐。哇，你就是黛西西米露小姐。你们好呀，我就是。哇，你好漂亮，你比照片里还有气质。谢谢你的夸奖。请问你们是来吃饭的吗？这里的饭菜很好吃的。黛西姐姐不会是个托吧？越看越像啊。我看也有点像。是吗？那我一定要尝尝看。既然黛西大大都说好吃，那这里肯定好吃。一份土豆丝要35块，你怎么不去抢啊？还都是素菜，这怕不是黑店吧？你们相信我，你们吃了不会后悔的。要是不好吃，你们可以去我的视频下面评论曝光我。既然黛西大大都这么说了，那我们就点点看吧。老板在吗？哎，在的。今天什么情况？怎么这么短的时间来了3波客人？陈老板，你去厨房忙吧，这里交给我，我来招待这些客人。那行，麻烦你了。这边请。来上菜。哎，你们的菜好了，是不是很香？真的好香啊，黛西姐姐。是啊，大饭店里面都没有这个香。我第一次吃的时候就被惊艳到了，快尝尝。来。哇，谢谢，好吃啊，好吃。
真香啊！黛西姐姐，怎么了？黛西姐姐，真的太好吃了，不好意思，我刚刚不该怀疑你是托的。没有关系，很正常。我就说你们吃完就知道了。黛西姐姐，这2个菜根本不够吃，我们还可以继续点菜吗？当然可以啊，非常欢迎。爸爸，今天为什么会有那么多客人啊？爸爸也不知道。你说这平时一天也就来3波客人，今天怎么突然一下来了这么多人呢？村长不是还没宣传吗？不会是他吧？看今天刚开始客人的表现，他们好像都是看到了黛西的视频过来的，并且都很兴奋，像是见到了大明星一样。1204万粉丝，500多万的点赞量。最主要是评论里面还有一句“山脚下的农家乐特别好吃”，让我这么累的罪魁祸首找到了，就是自己面前这个女人，这个正在开开心心算账的女人。怪她吧，今天的确赚了很多钱；不怪她吧，今天也的确累得跟狗一样。你猜今天赚了多少钱？算了，也不能怪黛西，是我没想到黛西居然是一个1000多万粉丝的大网红。赚了多少钱？陈老板，今天我们一共赚了3500多块钱，比我想象的多很多。一天3000多，一个月就是9万多，这可以给糖糖买一个房间的小裙子。倒是出乎我的意料，没想到赚了这么多。陈老板，明天的话，客人应该会更多。我很开心能赚到这么多钱，但是我的胳膊好累啊！一个1000多万粉丝的大网红，没事跑到这个小山沟里来拍照干啥？自己的悠闲小生活要没了。明天肯定会有更多人的。今天接待了这么多客人，应该满足系统的要求了吧？现在去后院看看。你们俩回去早点休息吧。走。看来我今天一共接待了25波客人，但这上面写着可解锁，我该怎么解锁？恭喜宿主完成第1个任务，完成任务奖励，第2阶段0田解锁，强体丸1枚。注：系统所有奖励只能供本人使用。可惜了呀，这丹药只能自己使用，要不然真想给糖糖吃。我去，我现在浑身充满了力量，甚至感觉自己长高了一些。我感觉我现在可以抱起一头牛。不行，我得试试我的力气到底变得有多大。哇塞，这个帅气的男人还是我吗？我先试试我现在的力气到底变得有多大。这水缸没加水都快半吨重了，虽然说我是微微抬起来，但是这力气也太夸张了吧！我这白天炒菜还累得胳膊疼呢，没想到晚上系统就给我这个福利，真是挺有意思的。哎呀，衣服都脏了。我去，这新解锁的土地除了肥的流油之外，黑色的土地上面还有浅浅的光芒，难道这就是系统所说的第2阶段灵田？真是期待这块地明天可以长出什么东西啊！这一次任务完成，系统给我的奖励也太让我惊喜了。不过不知道第2个任务是什么，可能和第1个任务一样，也需要激发条件。这每一个果实看起来都很饱满诱人，色泽鲜艳，让人忍不住流口水。
这苹果丝毫不比烹饪过的蔬菜味道差，而且吃完之后，我感觉我自己的身体都年轻好几岁啊。今天早上就给他们做个水果粥吧。快起来吧，吃早饭了。来啦！爸爸，这是什么粥啊？我怎么没有见过？这是水果粥，是用水果熬出来的粥。我最喜欢吃水果了，水果甜甜的。喜欢吃那你就多吃点，记得用嘴巴吹一下。知道啦。我就喝了一口粥，我感觉好像躺到了大自然的怀抱里，好舒服，好香甜啊！陈老板，刚刚只顾着吃，现在才发现你是不是变高了？还有你的脸怎么也瘦了，变得更帅了？是呀，我刚才也只顾着吃了，现在才发现你的脸变瘦了，变帅了，还变高了。合着我还不如一碗粥是吗？我也不知道为什么，可能是二次生长了吧。今天一早就变成这样了。咦，是真的耶！我当然是真的。哦，我的神仙，这也太神奇了！以后的客人越来越多，我得设置一个营业时间，不能太晚，也不能太早。中午糖糖是要睡午觉的，上午是我陪糖糖玩耍的时间，这些时间不能被工作时间占用。虽然会少赚很多钱，但是我更想陪伴糖糖成长。晚上8点，下午的人肯定很多，我肯定忙不过来，需要一个帮我点菜的人。黛西是个不错的人选。黛西是个不错的人选，但是人家不一定看得上这份工作。哎，问一下吧。黛西啊，我可以聘用你当我餐馆的员工吗？就是像昨天一样，我会付你工资的。乐意之至，我很开心能帮到你的忙。那实在是太好了。不过，这样不会影响到你的摄影工作吗？不会的，你放心。那就行。这样吧，黛西，房租我直接给你免了，然后1个月4000块钱，你觉得行不行？哦，对，你还需要洗碗，不过我也会帮你的。可以的，这已经很不错了。重点是每天都可以免费吃陈老板做的菜，这是多少钱都换不来的。那行，那你先带着糖糖玩，我去准备蔬菜。大家排好队，按照来的早晚排成一排，插队的加入黑名单，永远不能点菜。我们是第一个，我们要西红柿炒蛋、酸辣土豆丝，还有油焖茄子。来，进吧。好，谢谢。我们要茄子和地三鲜。吃个茄子吧。要油焖茄子和番茄炒蛋。乐乐，想不想念这里的菜啊？我都快想死了。可不是嘛，文哥，我也想的要死。要不是看你这几天太忙了，我早就叫你带我来了。我今天中午特地没吃饭，就是要留着肚子大吃一顿。我也是，我中午也特地没吃饭，就等着这一顿呢。哎，今天这里怎么这么多车啊？我有种不好的预感。这里怎么来了一个这么好看的女服务员啊？美女你好，我要点菜。好，但是这边需要等一会儿，前面大概还有15桌。
啊，还好，不需要等太久。乐乐，这个农家乐怎么突然就这么多人了呀？哎，文哥，刚刚那个美女服务员好像是大网红黛西西米露啊，全网有1000多万粉丝呢。不过她怎么会来这儿打工呢？确实有点奇怪。按理说1000多万粉丝的大网红，怎么会来这种偏僻的地方？哎，文哥，你看。哎呀，你看看评论。强烈推荐山脚下的农家乐，那饭菜的味道好吃到绝对让你忘不了。真的超级好吃，我昨天去试了下，那味道真的让人的大脑都在颤抖。绝对不是托，我难玩20多年的人格担保，如果不好吃我直播吞粪。哎呀，给你，看来咱们以后来这儿吃饭都需要排队了，咱们的幸福日子要没喽。以前多好啊，来了就能吃上，我好饿啊。哎呀，乐乐，你忍一下吧，我也很饿，不知道要排多久。有位置了，走吧。快去！昨天这个时候炒菜，我这2只胳膊都酸得不行，现在我竟然一点反应都没有。看来系统给我的那个强体丸的效果还是十分给力的。这让我有点期待下一次任务的奖励是什么了。不过从昨天到现在，我接待了这么多客人，系统任务一丁点反应都没有。看来下一次奖励的任务要求应该不是根据顾客的数量来算的，就是不知道下次的任务会是什么。这果子有苹果的大小，而且全身碧绿，散发着奇异的果香，还有流光覆盖在表面，看起来就很不简单。警告：地灵果还未成熟，请宿主请勿提前采摘。系统终于刷出不得了的东西了。虽然我的身体已经被强化过了，但是这颗果实是可以给外人吃的，也就是说可以拿给糖糖吃。看来这块土地是有低概率刷新出灵果的。这样看来，我需要继续去完成任务，然后解锁更高级的土地，这样可以刷新出更多的好东西。这 0.5 应该就是目前农家乐的面积。我一个农家乐要10亩地干嘛呀？哎呀，不管了，既然系统已经颁布了任务，我得想尽办法去完成。不过这10亩地就得6000多平啊，我得把这农家乐周围所有的空地全承包下来才行。看来我得找个时间去跟村长好好商量一下。嘿，老板，快开门！开门啊，老板！老板，可不可以提前开门啊？我们来这么早也不容易。到下午5点才开门，时间太晚了吧？不好意思啊，各位，我这营业时间外面的黑板上写的很清楚了，因为我有一个女儿中午需要午休，各位再等一会儿吧，晚上5点我就开门了。哼，老板，你不会变通一下吗？睡午觉又不是什么大事儿，你女儿睡午觉哪有我们吃饭重要啊？有钱不赚是傻子吗？就是啊！大西，你带糖糖先进去。你可以滚了，别把我抽你啊！难道我被发现了？我可是职业的，干这行从来没被发现过。老板，你这话什么意思？我在这里等了这么久，你莫名其妙的要赶我走，你这有点店大欺客了吧？对啊，老板，你可不能随便赶人啊！你让我们等这么久，我们都没有什么怨言，你这样随便赶人，没有什么道理啊！李范帮我了，开始给陈岁年施压。我先前就注意到了他，他看到我朝这个人走过来的时候，从这人的旁边默默走到远离他的另一边人群中。老板，我看刚刚说话的人也不是他，你这么随便找一个人泄愤，是不是太不讲道理了？如果是这样的话，你的饭再好吃，我们也不会来了啊！是啊，老板，干什么都要讲证据，你这样我们怎么敢吃啊？万一店里面发生什么事，讹我们怎么办？是啊，老板，你不能这样啊！你让我们等，我们没关系，毕竟是你店里的规矩，但是你也不能随意赶人啊！你就算看穿了我又怎么样？信不信我让你一个客人都没有？
是啊，老板，我是怎么来的？但是你也不能这么你们闭嘴好吗？有证据据证明老板是错误的吗？就开始喷人。小姑娘，你可不能这么想，是老板先没有证据就赶人的。你们想要证据是吧？啊，都给我回头看看，那树上绑的是什么？那可是我花重金买的超高清的摄像头，在这个距离，连你们脸上的皱纹我都能看得一清二楚，而且它还是同期录音的。要不都进去跟我看看监控录像？哼！来，干嘛？本来呢也不是什么大事儿，可是你却在这儿煽动不明群众的情绪，该抽！还有哪个人啊？啊，还有你是吧？你们两个是一伙的？我和他不是一伙的，不是一伙的。都给我滚远点！我告诉你，本店不欢迎你们这种人。作为一个最优秀的奶爸，怎么可能不给自己家装摄像头呢？并且可不止这一棵树有摄像头，我可是给这个家360度无死角的保护。你，还有你们几个都可以给我走了。我想不需要我说明什么理由了吧？你什么意思啊？我们又没干什么。对啊，我们干什么了？你凭什么赶我们走？就是，刚才骂你的人不是已经被你赶走了吗？哼，现在又装无辜，你们刚刚干的事现在就忘得一干二净，真是脸皮厚。你这个女生怎么骂人呢？我们刚才又不知道，这怎么能怪我们呢？就是人非圣贤，孰能无过？哎，老板，大气点嘛，让我们继续吃呗。让我们吃吧，老板。你们凭什么可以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就觉得刚才那两男的说的都是对的，而我说的就是错的？你们又为什么可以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就开口指责我？现在又知道自己已经错了，你们不道歉，却希望我大气点？告诉我，你们凭什么？哇，这也太帅了吧！赶紧滚啊！我这里不欢迎不能明辨是非就随意指责别人的人，快滚！行了，你们都去院里等着吧。哎，谢谢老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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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老板。哇，老板，你也太帅了吧！你是我偶像。没有了，也是有些看不惯而已。不过看你年纪轻轻，活得倒是挺清醒的嘛。那当然，他们这种人可是社会的毒瘤，而我可是社会美丽的花朵。行，今天你在店里吃什么都免费，就当是培育社会的花朵。好耶，谢谢老板，老板真帅。行，那你先去院里等着，我先去给我女儿做饭。哎，爸爸，你太厉害了，不愧是我爸爸，没有给我丢脸。嘿，小丫头，说什么呢？没大没小的。爸爸，我错啦，爸爸不要你啦。这还差不多。陈老板，你也太厉害了，你一个人就赶走了那么多人。还好，是那群人本来就有错在先，我抓住了他们的弱点而已。行了，我呢现在去给你们准备午饭，吃完饭之后，糖糖你要去午睡了，知道吗？到时候黛西你也去休息一下，晚上工作的时候我再喊你。想吃点什么？老板，我就不和你客气了。不用客气。那我要一个酸辣土豆丝、手撕包菜、醋溜白菜，再来一个红烧茄子。行，没问题。剩下交给你了啊。稍等。老板结账。老板结账。老板结账。黛西、糖糖，出来吃饭了。好家伙，有什么事明天不能说，偏偏这个时候来找我。这个老男人就是想来蹭饭的。不过他来的正好，我也有事要找他。小陈儿啊，我过来找你谈点事儿啊。哎呀，小陈儿，这个点儿找你谈事儿合适吗？合适，不耽误。这菜也刚端上桌，村长，要不一起吃点？那感情好啊！我正好没吃饭，那个我们吃完饭再谈啊。好家伙，直接答应了，你好歹客气一下。果然厚脸皮就是有好处。好吃，吃。村长，说说吧，你找我什么事儿？哦，对了，
有重要的事儿，正式跟你谈。是这样的，我看你这农家乐进进出出的人不少，我就想啊，能不能让咱们村里面那些做手工的村民在你这门口这边卖点东西？你看行不行？好像没什么不可以的，不仅对我没什么影响，还能帮村民增加一些收入，何乐而不为呢？可以啊，这没啥问题。啊，主要是我只有下午才营业，所以中午才有客人。你叫村民注意时间就可以了。没问题，只要你答应就行啊。村长啊，你的要求提完了。我也想麻烦村长你一件事，不知道行不行啊？哪有什么行不行的，都自家人，说吧，什么事我都答应你啊。好，村长，我想承包周围大约10亩的土地。你刚刚说什么？我刚刚没听清楚。我想承包农家乐周围10亩的土地。不是小陈，你要那么多地干啥呀？开着农家乐也不需要啊。我也不知道，这是系统任务要的，你自己问系统去啊。村长，你也知道我做的菜特别好吃，最主要的原因是因为这个我自己用特殊方法种的菜，它会比普通的蔬菜要好吃一点，所以我想承包下来周围的土地来种菜。农家乐附近的地都是一些荒地，而且还有一定的坡度，所以基本上都快荒废了。承包给你也不是不可以，但是你承包来种地，基本上收成不会好的，而且10亩地你也忙不过来呀。哎呀，村长，你就相信我吧，我会把这10亩地变废为宝的。不是我不相信你，是根本就不可能。这样，每个星期让你来我这吃1天饭。每3天，每5天，成交。哪有什么不太好，就是这个老男人想白嫖。小陈啊，你知道的，我一直很相信你的，这10亩地一定可以在你手上变废为宝的啊！你刚刚可不是这么说的，能不能不要变脸变得这么快？村长你放心，绝对没有问题。哦，我的神仙，你们这是贿赂我！哦，我的神仙，你们这是贿赂！可能是我听错了。那个小陈啊，明天跟我到村委会把手续办了啊，那我就先走了啊。行，那村长我就不送你了，明天上午我去找你。好，慢走啊，村长，不送了。哎，好，哎，帮我把门带上啊。哎，好嘞。起码村长这一关是搞定了，任务明天应该就可以完成了。这是什么味道？怎么这么香？碧莲果成熟1级莲果，吃下后可加强体质，无副作用。这个果实居然有介绍，以前其他的蔬菜和果实可没有这种待遇，莲果就是不一样。这个果子也太诱人了，不行，不能吃，这可是要给糖糖的。明天早上就做个三明治吃吧。哎，睡醒了，那正好，你先吃，我去叫糖糖起床。哇，三明治确实很香，但不是我刚才闻到的那种味道更加的诱人。怎么陈老板一离开就闻不到了呢？算了，还是先吃三明治吧。好吃！我发誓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三明治。以前吃的顶多叫面包夹菜，和这个根本比不了。哎呀，糖糖的速度也太快了吧！算了，让他吃完吧。这个果子居然没有果核。哇，爸爸，这个果子好好吃，还有吗？没有啦，就这么一个，被你一口都吃掉了。好吧，刚那个果子实在太好吃了，真想再吃一个。好了，快点起床洗漱吧，外面还有三明治可以吃呢。怎么感觉糖糖的身体有点烫？系统不是说没有副作用吗？糖糖，有没有感觉到身体难受啊？没有啊，爸爸。哎，不对，爸爸，我怎么感觉我的胳膊和腿那么热呀？哎呀，灵果的效果开始生效了。没事的，糖糖，一会儿就好了。
等身体里暖流消失了，你就会发现自己的力气变大了，然后变得更厉害了。不行啊，爸爸，有好多力气在我身体里存着，好难受。爸爸，我要去跑步，快让我下去，快点！糖糖的身体越来越大，这和我当时吃的系统给的强体丸表现差不多，但是还没有那么大。快点，爸爸放我下来，我要去跑步。去吧，慢点啊，一定要注意安全。知道。系统，你出来。你不是说没什么副作用吗？宿主不用担心，这不是副作用，是碧灵果的灵气对这么小的孩子来说有点太多了，所以需要通过运动的方式来释放一点，等释放完就可以啦。那就好。我的神仙，小天使这是怎么了？没事儿，糖糖这就是精力太旺盛了，想跑步。这是什么鬼理由？是不是糖糖犯了什么错，你罚他跑步啊？哎，你可别瞎说啊，我可没有惩罚他，这是糖糖自己想跑的。虽然罪魁祸首的确是我，但是这个锅我不背。哎，没事的，黛西。偶尔糖糖运动运动也不是什么坏事。好吧。我感觉我的身体里仿佛装了电池一样，根本停不下来。我现在不想跑步啊！爸爸那个罪魁祸首居然还想吃，哼！爸爸，你给我留点儿。放心吧，一定会给你留的啊！你慢点跑，注意点脚下，别摔倒了啊！知道了。怎么样，糖糖，累不累啊？爸爸，我不累，我反而觉得身体更轻松了。以前身体里那种胀胀的感觉消失了。那现在身体上还有没有哪不舒服啊？爸爸，我身体很轻松，但是我觉得我的肚肚有点饿啦。快吃吧。好。放心了，看来碧灵果的多余的灵力都被释放出去了。这碧灵果的效果没有强体丸那么恐怖，糖糖的胳膊还是软软的，没有产生肌肉。要是糖糖变得和我一样拥有8块腹肌，那就不好玩了。至于体质提升了多少，等糖糖吃完测试一下就好了。我的神仙，小天使，你跑了这么久，累不累啊？黛西姐姐，我不累，我身体很轻松。小天使，你这也太厉害了吧！糖糖，试试，看一下这个能不能提起来。沈老板，你这是在干什么呀？这桶水，体弱一点的成年女孩子提起来都费劲儿吧？你让一个小女孩去提，有没有搞错啊？放心吧，我心里有数，试试。好的，爸爸。这是出现了幻觉吗？小天使，你也太厉害了吧！嘿嘿，这点小事儿根本难不倒我的。堂堂大侠真厉害，快吃吧。虽然水桶不大，只比垃圾桶大了一圈，但这对于一个小女孩来说已经很恐怖了，应该也是堂堂的极限了。碧灵果的效果还是挺大的，毕竟多余的灵气都释放出去了。就是不知道如果下次再刷新出一次的话，堂堂吃了还会不会增强体质？不会，一种灵果的效果只会生效一次。可惜不能一直给堂堂提升体质了，也只能期待系统刷新出其他灵果了。系统，能刷出灵果的概率具体是多少啊？可以刷出什么种类的灵果？系统，你还在吗？陈老板，爸爸，发生什么事了？爸爸，
你的衣服怎么脏了？没什么事儿，顺手帮了个忙而已。我先去换身衣服。哎呀，这么多人好热啊！怎么还不开门啊？还不开门呢？天，好热啊！还要等多久啊？这老板真是不想赚钱啊，竟然让顾客等老板开门。哎，嘘，来，跟你讲，千万不要招惹这个老板。为什么？这老板真是个狠人呐！幸亏我昨天站旁边了。你可以滚了。老板，你这话什么意思？是啊，老板，是啊，你不能这样啊！你就算看穿了我又怎么样？来，你还有你是吧？哼，你还有你们几个？哎，老板，大气点嘛，让我们继续吃吧。让我们吃吧，老板。你们凭什么可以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就觉得刚才那两男的说的都是对的？你们又为什么可以在不知情的情况下就开口指责我？现在又知道自己已经错了，你们不道歉就希望我大气点？告诉我，你们凭什么？动手都不带犹豫的，两大逼兜子往你脸上呼啊！这才是真男人，不在乎钱财，说赶人就赶人。遇到那样的小人，说动手就动手。我作为一个记者，都有点想采访这个农家乐老板了。哎，谁说不是呢？拥有这么好的手艺，却带着娃选择到偏僻的乡下来开农家乐。我虽然现在在休假，但是我的职业嗅觉告诉我，这个男人身上肯定有故事。哎，算了，我好不容易休息一次，刚刚村门口发生的车祸，我都让同事报道采访了。晚时先什么都不想，好好休息吧。老板，来碗面。好嘞。主编您放心，我一定会采访到关键人物的。下午我就把采访文案发给您。李翔，这里怎么多了这么多摊位啊？啊？你问我，我怎么知道？我才第一次来，我还以为一直都有呢。也是啊，我前天来的时候都是没有的。采访的怎么样了？情况弄清楚了没？差不多了。车祸的原因就是因为两辆车车速太快，躲避不及，最后撞上的。不过还好没有人员死亡，只有几个人受伤。然后我采访了救人出来的村长等人，他们说这次救人的关键人物居然是一个农家乐的老板，如果没有他的话，可能就会有一个人死亡了。哦，这又是怎么回事？是这样的，当时那辆侧翻在地的汽车因为车门被撞，所以车门被卡死了。然后村长等人带着撬棍也没有把车门撬开一点，但是当他们准备放弃救援的时候，农家乐老板却说来不及了，车子快要爆炸了。他一个人抢过撬棍就把车门撬开了一条缝，然后在众人的帮助下终于把人给救出来了。在他们刚刚离开车子没多久，汽车果然发生了爆炸。这件事一定会作为一件英雄事件报道，着重描写。这农家乐老板倒真的不一般啊，是挺不简单的。没想到我们出来吃个饭都能遇到新闻。现在主编要我赶紧去采访那位农家乐老板，把文案给写出来。好的，我们现在就去采访。老板，面不要了。哎呀，都等这么久了。哎，这是老板在吗？干嘛的呀？这人干嘛呢？这在拍什么啊？是要开门了吗？开门了，开了。老板，不是，哎，小点声。我闺女还在睡觉呢，我外面不是写着呢吗？还没到营业时间，你们要吃饭的话，还得在外面等会儿。不好意思。陈老板您好，我们是《麦氏时报》的记者，是来采访你的。采访我？我好像没干什么吧？今天中午村口发生了一场车祸，陈老板你不是救了个人吗？哦，那当时我是和村长他们一起救的，有什么问题你们直接去问村长呗，我不过都是尽了自己的能力而已。况且我这晚上还得营业在备菜，要不你们先去采访村长吧。那可不行啊，村长他们我们已经采访过了，而且我都听村长说了，如果不是你的话，那个女孩可就活不下来了。你可是关键人物，是英雄，而且我们的采访是宣传正能量的嘛，不会耽误你太长时间，最多20分钟。行，
那采访吧。好的，就几个问题而已，很快的啊。来，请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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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当时你上去救人的时候，内心是怎么想的？有没有感到害怕？哦，当时我也没想太多，毕竟有一份力出一份力嘛。再加上我这也年轻，力气大，所以想着那毕竟是条人命，能救就救。再说了，害怕的话，心里多少还是会有一点吧。就是那会儿我女儿还在我身边，我主要是想着给她也做个好榜样。见义勇为，好爸爸形象。那你当时怎么知道汽车即将爆炸的呢？啊，我走到那个汽车附近的时候，已经闻到很浓重的那个汽油泄漏的味道，然后当时看到那个油箱也漏了。拥有敏锐的洞察力。不是，正常人都能发现吧？哪里敏锐了？那村长他们怎么没有发现呢？那是因为村长他们太笨了呀。关于这起车祸，你还有没有需要补充的细节或者需要注意的建议？差不多就是这样。好，本次的采访到此就结束了，咱们感谢陈英雄的采访。啊，别，不敢当，你们还是叫我陈老板就可以了。陈英雄，你不用谦虚，救人是好事，这是你应得的称号。对了，还有件事想跟陈英雄商量一下，就是昨天中午发生的事，你传达的价值观非常正，我也想写入文案里，可以吗？这个没有问题，既然已经上新闻了，那咱们就上到彻底点吧。好的，那我们就先不打扰了，我们去外面等开业。哎，没事，你们就在这坐着就行啊。哦，好，那我先去准备了。好的，陈英雄。好。没想到我居然也有上新闻的一天。李翔，昨天中午到底发生了什么？有一个客人造谣，其他客人也不分青红皂白，老板把他们全赶走了。好一个凭什么？这我肯定要写进文案里啊！社会上就应该多一些像陈英雄这样的人。是啊，如果多一些像陈英雄这样见义勇为的人，这个世界就会变得更加美好啊。没错。哎呀，来，快点吃吧。小陈儿啊，小陈儿，小陈儿，我来了啊！哎呦，你们吃晚饭了吗？这不是知道村长你要来吗？我刚把饭端上来，等着你一起吃。哎，这赶巧了不是？那个算我5天一次吗？那不算，当然不算。村长为了我的事儿特意跑一趟，怎么能算呢？是不是啊？任务没有完成之前，我忍，就让你白嫖几次。来，咱们开始动筷吧，村长。哎呦，我就知道，从你第一天进村开始，我看你就喜欢你，到现在啊，是越看越喜欢。咱吃饭啊！好。今天又可以白嫖一顿饭了。哎呀，你每次做的菜实在是太惊艳了，简直就是美味至极呀！村长，咱这也酒足饭饱了，要不把这个土地转让的事儿聊聊？来，这个是咱们的土地承包合同，我跟村子里的人都说过了，大家也都同意你承包，你只需要在上面签个字就可以了。好，没问题。好，好。哎，还有一份。哎，这份你留着好了，以后啊，每个月往村里的村委会交1000块钱的土地承包费就行了。这么便宜啊？这个价格都是跟村里面人说过的。那土地虽然大，那基本上都是荒地没人种的。小陈，大家都喜欢你跟糖糖。重点是啊，他们在你们这农家乐这边摆地摊小赚了一笔，所以啊，大家都愿意这么便宜的让给你们土地。这不是互惠互利吗？这太感谢村长还有各位村民了。放心，
我绝对会把这10亩地变废为宝的。哎，对了，村长，我现在就把这个月签给你。来，1签。好嘞，那小陈，恭喜你了，得到了这10亩地的耕地使用权。我相信你一定会变废为宝的啊！请你吉言了，村长。那饭也吃饱了，事也办完了，我就先走了。哎，行，慢走，那我就不送了啊，村长。村长爷爷再见。哎，拜拜。再见，再见。下次别来了。哎，对了，爸爸。你说你昨天的事情会不会上电视呀？我在电视上看过，有一些见义勇为的事情是会上电视的。糖糖，你问这个干嘛呀？就算是爸爸上电视了，那也是在新闻联播上，你不会看的。那如果是爸爸上了电视，那我就会看的。可是爸爸也不知道自己今天会不会上电视啊，可能会是今天晚上，也可能会是明天晚上。糖糖要是想看爸爸上电视的话，可能就得从这会儿就得开始看新闻播报了。爸爸，我要看新闻联播，从现在就开始看。好，我给你拿电脑。唉。小天使，要不你还是别看新闻联播了吧？黛西姐姐，我没事的，我一定要看到爸爸上电视，因为他是英雄，他是我的爸爸。糖糖，要想看到爸爸的话，可能现在这会儿看不到，得晚点才能看到。为什么呀？爸爸，你怎么知道？主要是因为爸爸有超能力，爸爸可以未卜先知啊。爸爸，你别骗我了，我现在都已经长大了，我还知道世界上根本就没有精灵。是吗？糖糖现在这么厉害了？哎呀，其实主要是因为就在糖糖下午午睡的时候，那个时候有记者来采访爸爸，所以想要看到爸爸的话呢，应该是今天晚上的8点左右。哼，坏爸爸，骗我看新闻联播，本来就不喜欢看，哼。对了，爸爸，如果今天晚上8点我困了，睡得没起来的话，那你一定要记得叫我哟，我要看见我爸爸上电视。知道了，去玩吧。这次任务完成了，也不知道系统能给我些什么奖励。 10亩分之11亩，任务完成，可解锁。恭喜宿主完成第2个任务，完成任务奖励。第1阶段临场开启，黄金菜刀1把，黄金菜刀已发放到系统副空间。注：系统所有奖励只能供本人使用，不可售卖，不可转赠。这次任务奖励的并不是灵田啊，而是灵场。这灵场是什么呀？ 一个优秀的农家乐，菜品必须丰富，不能光只有素菜，肉类菜品也是农家乐的必需品。第1阶段灵场会每天刷新成不同的养殖场。哦，我明白了，这个灵场指的就是养殖场，意思就是说，以后我能吃到由系统出品的肉类了。虽然说这系统出品的蔬菜美味难挡，但是
谁又能拒绝得了这大口吃肉的诱惑？而且这系统出品的肉啊，它一定不一般呐。还有，那把黄金菜刀不会真的是黄金做的吧？我去，这把菜刀估计得是每个厨师的梦想吧。唉，可惜啊，这把菜刀只能我个人使用，要不然转手一卖，我还开个锤子的农家乐，直接可以少奋斗个几十年。不过这黄金不是软的吗？这能切菜吗？啊，这是把好刀啊！恭喜宿主获得顶级刀工。我的大脑里忽然涌现很多用刀的知识，而且我这双手多了很多用刀的肌肉记忆，仿佛我就好像已经握刀了很多年。之前我的刀工也就算是普普通通，但是现在我手里握着黄金菜刀，感觉就已经是人刀合一了。这世上就没有我做不了的菜。呵，看看今天系统能给我刷出一些什么食材吧。哎呀，我这也不会杀鸡啊。算了，让这些鸡再多活一天吧。要是明天系统能帮我把这些鸡都杀了的话，倒是可以给糖糖炖鸡肉吃。要是不帮我杀的话，还得去找村里人学怎么杀鸡。算了，先看看有没有鸡蛋什么的吧。哎，果然有啊！这鸡蛋可比普通的鸡蛋个头要大很多啊，而且色泽饱满，看起来啊就相当的好吃。正好糖糖还想吃这金银花炒蛋呢，我再给他做点儿。哎，你说说你这块灵田啊，都2个多月了，刷新出来的全是些普通菜。哎，你看那隔壁灵田都已经给我刷出来一个灵果了，你说你能不能争点气？哎，我去，这么大的草莓，糖糖可最爱吃草莓了。现在才7点，距离这新闻开始还有1个多小时，可以做点宵夜给糖糖他们吃。就做蔬菜鸡蛋饼吧。上次做的蔬菜鸡蛋饼，这鸡蛋反而成了点缀，这次不一样，鸡蛋也是系统出品，应该可以压得过蔬菜了。嚯，好东西就是不一样啊，真是顺手。这系统出品的鸡蛋就是不一样，这蛋清是清澈透明，这蛋黄也是金黄金黄的，这要比一般的鸡蛋可好太多了。不愧是系统出品的东西。爸爸，哟，我的小懒猪竟然没睡啊！爸爸，你才是猪，我可是糖糖女侠。为了看到爸爸上新闻，特意没睡。快放手！你要是再不放手的话，今天晚上做的好吃的我就不让你吃喽。嘿嘿，好香啊，爸爸！是什么味道？我怎么没闻过？爸爸又做了什么好吃的呀？这都是你之前吃过的呀。蔬菜鸡蛋饼，还有金银花炒蛋。那为什么跟以前的不一样了？
更香了。这小家伙居然鼻子这么灵，吃一口尝尝，你不就知道了。晚上好呀，小天使。黛西姐姐，你今天晚上好漂亮哦。行了，快点吃吧，一会儿新闻就快要播了。谢谢。好，谢谢爸爸，真好吃。快点吃吧。这一次的鸡蛋饼才是真正的鸡蛋饼，哇，这比我之前吃的鸡蛋饼甩了一整条街。好吃啊！鸡蛋的香嫩和蔬菜的鲜甜爽口，这一次真正的完美融合在一起，不像上次，鸡蛋只能做到点缀和增加口感的作用。好，好吃好吃，好，好。时间差不多了，你们先把电脑打开，先看看新闻联播，然后一会儿我刷完碗就回来。哦。黛西姐姐，我感觉爸爸今天做饭比以前少了，我都没吃饱。哎呀，我的神仙，我也是，可能是咱们的饭量变大了。那是爸爸做饭太好吃啦。开始了，爸爸，新闻联播开始了，快点开始啦！爸爸来了，看看。哇，是草莓耶！我最喜欢吃草莓啦。这种这么重要的事情，怎么能随随便便的呢？肯定得准备点好吃的，啊！爸爸真好，我爱爸爸。哎呀，真乖！来，快尝尝。哦，好甜呀！是吗？喜欢吃你就多吃点，还有好多呢。陈老板，你这种的西瓜也太好吃了吧！好吃你就多吃点。系统会改变别人的思想，让别人觉得后院就是我的菜地，所有的菜都是我从后院的菜地里种出来的，也不会让别人觉得奇怪，反而觉得理所当然。这一点我以前就验证过了，并且刚刚黛西的反应也证明了这一点。虽然黛西来这里这么多天没有见过我种地，但她还是下意识地认为西瓜是我以前种出来的，而糖糖则是觉得是我在他看不见的时候去后院种的。至于村长、顾客这些不常在农家乐的人，则更是觉得是我拿出空余时间种出来的。嗨，系统还真是强大神奇啊！昨日上午9点30分，在我市的桃花村门口发生一起车祸，有2车意外相撞，随后发生了爆炸。庆幸的是，在当地村民以及村里农家乐的老板陈岁年的帮助下，及时救出了车内的李女士。现在受伤人员已在医院进行治疗，无生命危险。接下来请看详细报道。新闻提了一嘴我是农家乐老板，我有预感自己的农家乐可能又会迎来一波高潮。哇，爸爸，你真的上电视了耶！我好崇拜你，你是英雄。陈老板，你救人的样子也太帅了吧！哎，低调低调啊，那都是顺手的事儿，举手之劳，举手之劳。哎，对了，爸爸，你说他们会不会送你锦旗呀？这个我不知道哎，应该不会吧？好吧。糖糖啊，你知道吗？其实爸爸并不觉得这是一件值得炫耀的事，因为爸爸的这份荣耀是建立在别人的痛苦之上。因为这件事现在还有人躺在这医院里，如果可以的话，爸爸宁愿不要这份荣耀，也不希望有人受伤。这点你能明白吗？那为什么要上电视呢？因为这种事情已经发生了，而且呢，我是冒着生命危险去救的人。只有经过夸奖这样的人，才会涌现出更多像爸爸、像村长爷爷这样的好人，去勇敢的去救他人。糖糖啊，爸爸希望你能明白一件事情：做好事和见义勇为，
是你发自内心真正想要去做的，而不是因为一颗炫耀的心。所以，等你明白这个道理的时候，到时候我们的糖糖就会变成真正的大侠了。哦，我是真正的大侠喽！是吗，我的糖糖女侠？哦，我成真正的女侠啦！